Yoshiko， 其实呢，我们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看你的作品都超爱的，而且呢，很多的粉丝因为爱你而成立了粉丝团。就像今天的屋主，他就是你的粉丝之一，而且他讲到只要精致又美，大小坪数不拘，就是找 Yoshiko 对了。对啊，屋主本身也是专业人士，他也拥有这个施工的执照，然后他也是很多次 N 次的装修经验，所以才找上我来帮他处理这个仅仅就18坪的空间。那在这个18坪的空间里面，要有10个功能一定要融入，基本上玄关，然后客餐厅，厨房、阳台，然后更衣室，然后我应该讲是大家都很 care 的文化走廊。这个10个空间要10全10美的融入在这个18坪的空间里头。这样听起来，我觉得只有你可以完成这个梦想。那当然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个18坪的空间，除了要这个刚才你讲的这个10全10美，而且又要古典华丽的风格，另外屋主他还要试听卡拉 OK。所以其实他的这个房子的 scale 其实不大，可是我利用了取巧，让他天花板变拉高，尽量能够高。然后做一些层次，这个层次有什么好处？因为视听室可以一起利用一些窗帘啦、天花板的造型折射，可以吸音，好让音响效果会比较好。所以自然呢，你把天花板拉高了，你进来就不会觉得压迫。你连声音效果都已经把在空间里头帮它规划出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说你是今年美达人，真的是很厉害。这技能美当中，就是你看这玄关，它虽然很小，但是它除了美丽之外，它有它的技能性。哦，玄关真的纵深115公分，真的。你看那大门扫进来，就马上就接近墙壁2公分了。所以我就跟黄姐说，那边我们不要特别的琢磨了，我们就贴上一个很特别的壁纸，让进来有个亮点。然后再者，我也帮他做了一个隐形的家徽，经过灯光的投射进来，我会感应就自己亮。再来进入到那个你刚才讲的机能美嘛，后面那边有一个电表箱，所以后面我有做了一个多功能的收纳柜。不过说到这个家徽，不只是在入口处，好几处都有这个家徽出现，这是量身定制的。那当然，不管是在这个柱子边，因为柱子很大，我也不想去包覆它，所以我给它一个客制的家徽，帮它安装上去。然后再来一个是餐厅的，你看，另外一边，它后面有个总开关箱，所以前面我就设计了一个端景的明镜，然后把它穿上衣服，然后给个家徽，有专属的感觉，就可以让空间放大，让空间更深邃。那另外就是我们的餐厅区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餐厅的餐桌，它坐落在我们的这个主要的这个走道的地方。对，那其实我觉得你运用了很棒的设计手法去修饰掉了。是，餐厅不是就这样子，就是餐厅它的功能当然要融入，在它的左手边这边有一个隐藏的电器柜，打开门可以隐藏推进去，然后使用功能上是非常好的。再者，屋主有收纳很多的 bling bling 的杯盘，所以他也要一个展示柜。所幸我在角落的地方设计了一个两面，从客厅进来看得到，从走道也看得到的柜子，然后每天都可以看到他心爱的东西，赏心悦目。哇，所以你真的是完成了一个原本是不可能的任务，但是不但是实现，而且还让生活的机能加分很多。没错，不会错过每个细节的 Yoshiko， 在每个屋主家中都会创造一个艺术走廊，隐藏的卫浴门片，利用客制化的家徽作为把手，尽头的主卧房还特别利用金色手工上漆的线板来凸显尊贵的感觉。但是我觉得更厉害是推进我们的主卧房，中间有一个造型好漂亮的圆柱形的那个设备是什么啊？它就是空气清净机。我觉得这个是来自德国的一个胶客。为什么说胶客？屋主跟我讲说，他现在是全世界最厉害的空气清净机，它可以除尘螨、细菌，还有抵抗现在最厉害的 PM2.5， 还有异味、烟味。还有很多人喜欢养宠物都会有味道，他对宠物也是超强的，很多的甲醛无所不在嘛，所以他可以除甲醛是基本的方讯。不过呢，我发现他有客制化的机能，对不对？那是因为我啦。真的吗？是啦，我去来台湾以后，我帮他穿了一个客制化的衣服上去，不屋主的专属的感觉，让他这个可以有 deco 的功能，又拥有健康，又拥有漂亮。
就是机能美嘛，对不对？你果然是达人。不过更重要的是，这个红非常的大胆，但是它背后那面墙，哇，我进去我已经爱上它了。那个非常大胆的这个花卉的壁纸真的好美哦，你真的有眼光哎。当初黄姐说有是口对吗，我们要不要换个壁纸，那么大胆，我就跟黄姐说，黄姐你放心 trust me 就没有错了。等到完工了以后，她说哇，尤西口真的是越看越耐看。然后其实我常常在说我们做室内设计也是要跟时尚接轨，其实这一两年各大的时尚的品牌都在做 garden 的系列，还有动物的系列，都在讲自然，所以我也把这个时尚的元素融入在我们的室内设计的空间里头。哇，真的好棒。不过呢，我们可以看到除了这个壁纸，我觉得你在周边也做了很多因为这个壁纸而去做的一些设计，尤其刚才你讲这个主卧房里头有梁，梁在哪里啊？就在床头上面。你有看到吗？然后我是利用了那个线板的造型来把它微缩起来，然后把它整个梁的感觉把它虚化掉。而且我觉得那个梁上头它用这种银色、银蓝色、银灰色这种色系去调配出来，我觉得好优雅哦。那个我跑了这么两趟，调了半天才调出来我要的颜色，然后我还同步给屋主看，屋主说尤西口你弄就好了啦，我相信你啦。就索性我就自己刷刷刷刷到我要的触感以后才真的往下刷。真的好用心哦。不过我想相信有系统就对了，因为其实整体来讲这个房间真的太舒服了，窗边呢当然还有一个这个座椅的位置可以看书，我觉得真的好棒哦。对，因为屋主的内心里面还是藏着一个很浪漫的小女孩，所以她怎么干我什么都把它弄得精致又有蕾丝有浪漫的感觉，加上一些时尚的元素。所以呢，我想屋主她最对的事情就是说，只要是想要精致又美，找游戏哥就对了。应该没错的。想欣赏更多詹芳梅设计师的作品，请上幸福空间网站搜寻。